哦，猪猪伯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猪猪伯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猪猪伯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要小看大肚腩，说到勇敢，说到机灵，他是一级棒。喂喂喂，别在他面前逞强，所有作恶分子一旦见到他，闪一旁。而他很简单，他最爱吃冰激凌棒棒糖。朋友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有他猪猪侠就不用烦。哦，猪猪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猪猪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猪猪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败走小镇村，找到线索了，汤姆大叔说不定就在附近呢，快追！这边应该有条路，老头该怎么走？老头，你以为你逃得掉？快说，要怎么走？你别装睡了，醒醒！哎，是不是应该走右边呢？啊！笨蛋，是走左边，在第二个拐角挖洞了。嗯、啊？哎呦！啊！啊！啊！汤姆大叔留下了好多线索哦，手法好专业呀、啊！他是不是老幻想着自己被绑架呀？哎呀，我的心怎么跳得这么快呀？汤姆大叔，你一定要等我呀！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就快到了！小猪仔，我烈炎的怒火会把你们都烧成灰。不行，你不能去镇上捣乱。哎呀，大叔，你要记住一件事，坏蛋是不会听话的。我来了，五灵卫。刚挖的洞，应该刚走不久。跟我来，老大。汤姆大叔，是你们，五灵卫，快去阻止那个丑八怪。丑八怪，他说他叫烈炎，他已经去镇上捣乱了。救命啊！丑八怪！这是什么？都不在家？号码。吃吧吃吧，不对不对，你好，是五灵卫吗？我是烈炎，要找你们打架。好的，知道了。你们什么时候回来呢？胆小鬼，快出来！是暗灵卫，这次终于逮到这帮暗灵卫了，我正闲得发慌呢。喂，你真的是暗灵卫吗？你是喜欢牛奶还是猫咪呀、啊？还是两样都喜欢呢？你在说什么乱七八糟的？给你们五分钟，你们再不出现在我的面前，我就把城里的猫咪的毛都剃光。哎呀，
真残忍。对不起呀，这事都怪我。大叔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你没事就好，和坏蛋战斗这种事儿，还是交给英雄来做吧。五灵卫力变身。从前有一只狗，它的主人丢了，它每天都在车站等主人回来。后来它变成了一尊石像，它的名字叫忠犬八公。我可是坏蛋呢，为什么要听他们的话，边喝牛奶边等，还要玩猫？哼，我是烈炎，我是毁灭，我是最邪恶的暗灵卫。我们快走。猪猪侠这个家伙居然没听命令就往前跑，真是添乱。菲菲、小呆呆、波比，你们去帮助镇民灭火，这里就交给我了。是。哇，行嘞，你们怎么还不来呀？胆小鬼，快出来！菜鸟，你没事吧？就凭你们俩拦得住我吗？烈炎，束手就擒吧！菜鸟，跟上！成功了！个子那么大，却没多少力气呀、就你们这样，也称得上五灵卫吗？可恶，真耐揍！太弱了，小猪仔，我还没玩够呢。铁拳虎。能量啊，猪猪侠快退一下。我才不要逃跑呢。
五灵威力，撼地碎岩拳。嗨！笨蛋，躲好！哎，嗯，探长，啊，铁拳虎，啊！石甲熊，石甲熊，到你了，小猫咪。这回你要完蛋了！可恶！幻影，没中手了！你开什么玩笑？滚开！我要把五灵卫都干掉！老是因为头脑发热而忽视自己的弱点，这样下去，你总有一天要玩火自焚。暗灵卫幻影，是你把我的伙伴打成这样的吗？到此为止吧，我不做无谓的杀戮。你们好自为之，照顾好自己的镇子。不要再多管闲事，妨碍魔龙王大人。得救了！要是那个叫幻影的家伙也对我们动手，我们肯定完蛋。但是他为什么不动手？明明那么厉害，我以为我们死定了。幻影跟其他暗灵卫有些不一样。找魔法宝物的任务你不去执行，竟然擅自去找人打架，还因此触动了自己的旧患。不要再让我看到你做这种愚蠢的事情了。遵命，魔龙王大人。其实，我觉得喝喝牛奶，喂喂猫咪的城里生活也不错。时候帮我忙，给我勇气和力量。超级棒棒糖，它有神奇的力量，偶尔失灵也不慌，靠我自己向前闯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勇气来帮忙，让我学会努力和坚强，给我神奇的力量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爱的正能量，让我学会自信。